Hello，今天我们就来吃这个奶酪棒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这个小铲子糖，妙可蓝多奶酪棒，眼珠糖，小蛋仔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是一个汉堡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是一个高钙奶酪棒。骰子糖。KT 猫巧克力。